回到新闻现场，持续来关心，在宜兰发生了一起行车纠纷。有一名骑士因为不满计程车的司机转弯时没有打方向灯，竟然趁着酒意一路跟车上前理论，两人爆发口角之后，当街开打。 机车骑士认为计程车转弯没打方向灯，拦车理论，与司机发生口角，当街开打。机车男拿起安全帽砸向计程车司机，司机也不甘示弱，使出大外哥反击。一旁店家看到情况不对，立即上前劝架。目击民众连忙报警，觉得很危险，我就赶快去劝架。过一阵子又过来，又带了一支铝棒。OK， 公庆辨识主事后不到30分钟，机车男子竟然手持铝棒冲到饮料门前叫嚣，嗓门越说越大。这时警方刚好到场，男子立刻丢下铝棒。他停车下来，就在我的车门那边就。 跟我吵，一直说我没打方向灯，一直辱我没打方向灯。事情发生在29号下午1点苏澳火车站前，两人当街扭打是因为机车骑士认为计程车司机不守法，转弯没打方向灯，一路跟车理论引发冲突。经查系，吴姓民众骑乘普重机与林姓计程车驾驶于上述地点发生起车争执，造成吴姓民众手部挫伤，林姓民众膝部挫伤。 激情过后，两败俱伤，司机双腿受伤，裤子磨破了洞，骑士则是手部挫伤。由于骑士浑身酒气，酒测证实超标，依公共危险及伤害罪嫌等移送侦办。记者张凯婷宜兰报道。